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股市女王，低档布局，高档就欢呼收割。你看哦，我们家族成员手上的金利科，来，我们看一下，哇，今天涨7%多。再来，除了金利科之外，新复星、对爱普跟世星 KY 全部都创波段新高。所以说啊，没有低档布局，哪来的高档欢呼收割呢？好，我们来看一下大盘。你看这个大盘从16000，老师跟大家说，来这边要重压，这边会有集团作战跟第四季的投信作战行情，对？你看，果不其然，从16000，老师一路带大家做到哪里？17945。所以在这个1945点当中，我没有被嘎空手，我也没有找不到股票的这个窘境。所以呢，我右侧所有的绩效赚了几百%。都是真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因为有些投资人就问我，老师，谁安怎你这厉害，安尼股票拢会找到这种创新高？因为我 AI 无敌系统啊，我们每次都是在盘中。哦，如果说大咖立刻在买进，我第一时间我就会知道，对。好，那在这中间震荡的时候，我会这个帮这个我们的家族成员看一下，说，投那个大户有没有走？如果没有走，我们都持续的抱牢。所以你看这个，哇，这个金利科，你看，哇，创波段新高，哇，从这个132到这边，哇，已经波段162%了，真的是太厉害了。好，那我们先来讲解一下大盘好了。好，你看哦，来今天呢开高走低，对不对？所以一大早，对，我跟家族成员说，我们今天哦就不追高了哈。我们早上有把手上的股票稍微这个获利下车哈。好，那为什么老师今天一大早会把一些不动跟表现太慢的股票这个给获利下车？因为哈，你看哦，今天晚上，对，好，会有这个 CES 展，这个是我这一波带大家操作 AIPC 相关的，对不对？好，你看哦，随着辉达的股价创高，你会发现今天有些个股机壳都是表现得很强，对，所以呢，这个大盘，这个大盘还是有细唱的哦，好，就是个股表现。好，那你知道为什么大盘会在这边震荡，对不对？因为呢，大家在等待好，礼拜四的公布什么美国的消费性物价指数。其实我昨天就讲了，有些经济学家已经预估会低于预期，油价下跌嘛。好，你们知道吗？假设对不对？低于预期，那美股就会涨啊，美股涨，台股就会涨。所以呢，我还是一样哦，我觉得这个盘哦，趁拉回都是要找一个好买点。好，再来哈，来今天的强势股都有一个特色，就是12月营收黑嘛。比如说什么，来秦城、银邦跟旺系，对，这一些个股都是12月营收黑嘛。好，那现在大家比较有质疑的是说，总统大选后的指数还会涨吗？好，我帮大家统计了哈，根据7年总统的大选后的统计，我帮大家统计过了，选后20天上涨的几率是85%。好，所以说在这震荡过程中呢，对，不用太紧张，我认为拉回还是要找好买点。为什么？来，我们11月的景气灯号已经出现什么黄蓝灯了，代表景气已经开始转好了。好。加上什么？美国的降息循环，我之前一直跟大家说，我说降息就会有什么资金的浪潮，那资金的浪潮呢，这个资金就会转什么？转到股市。好，那我们台币今天是升值的，所以外资有汇入，所以这个行情还是持续的看好。好，来我们看这边，来，我一直跟大家说，我说哈，
为什么这一波我带大家操作的一样是跟AIPC 相关的，对，还有 IC 设计，对，集团标兵，对，因为来电子股的库存进入尾声哦，因为 AI 需求的爆发，有没有？好，再来，为什么我还是操作电子股？因为企业的获利已经谷底反弹了，对。好，那所以呢，这个一样哦，拉回我还是带大家操作什么集团股。IC 设计，对，再来就是跟 AIPC 相关的。好，来，我一直跟大家说，我说哈，来第四季跟第一季都是什么？都是中小型股的旺季，对。好，那中小型股为什么比较会飙？第一，股本小，有没有？你看股本小，再来是什么？市值小，再来成长性高啊，所以股价的爆发力强。好，所以。任何一个拉回都是一个好买点，你看这个金利科，对，你看金利科又持续的创高，所以说为什么我一直说第一季要操作的是中小型股，然后再来哦，随着你看创高拉回震荡，震荡还是要买股票，买什么？中小型股，你看今天的一些中小型股还是活泼乱跳哦。好，再来我们来看这边，你看元月的行情，我一直跟大家说不要担心选举哈，其实呢。历年哈，我一直跟大家说，我说近十年一月跟第一季的行情都是上涨的哈，真的是都是上涨。你看，我之前去年十月，对，大家很害怕、很恐慌，我在这边说，哎，别惊啦，要重压，对不对？我说哈，这个破半年线会像是2021年的十月这样走一个 V 型的反转向上，有没有？而且你看了，我跟大家说哈，2021年十月它是从16162涨到哪里？17709。你看那今年呢？今年哎，从16000涨到哪里？17945，哎，比我之前说2021年的十月涨的还要多。所以这一波哦，真的是。真的是要把握资金翻倍的机会，趁什么？哎、欸，趁这几天拉回赶快买啊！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金利科。你知道金利科老师真的一路上啊、哦，我从130几就在这边跟大家说，我非常的看好它。为什么？是产业前景啊，因为 MCU 的涨价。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哎、欸，我怎么抓到的？因为我有这个 AI 无敌系统啊，对，第一时间我从类股就跟大家讲，我说大家，我说投资朋友啊，你看这个 MCU 的指标，对，你看它这个类股跟加权指数做一个什么黄金交叉呢？代表什么？这个类股要涨了呢？好，再来你看。好哦，你看今天有没有？哇，今天又创高，对不对？我刚来，我们看一下，今天最高好像有涨到这个，你看最高涨到347耶！哇，你看我从132到347，我跟你讲，都这个波段涨幅都162%了呢。好，你看。股票是这样的哈，你看我们在132买，对不对？创高到293，没被洗掉啊，对不对？很多人就会觉得说，哎、欸，老师，你132位到293已经赚这么多啊，还不来走？因为我知道主力还没走啊，对不对？好，那没走了之后呢，对不对？它有回撤啊，没被洗掉，结果今天是不是更高？最高来到347。如果我在这边293卖掉，我觉得人性哦不太可能再追高。你看293没出到现在，我用340来算，哎，价差又47块了，对。好，来我们来看这边，哇，我昨天晚上发现，哇，外资哈、哦。外资在昨天哈300多还在买的，有没有？然后外资持股比率已经来到了3600多张了，好，所以说呢，你看我买在哪？我买在132，我跟大家介绍的位置在哪？来，我在152的时候，11月中我就跟大家讲，我说金利科务必要留意，对，因为 MCU 大涨。好，再来哦，你看当时金利科301的时候，我依然还是跟大家说看好它哦，因为整个 MCU 的指标还是持续向上哦。我们用月线来看，趋势还是向上。这边大哥帮我放大，你看月线来看，趋势还是向上。好，那基本面是什么？来，我跟大家讲过，我说哈、哦，金利科它
它是比价联发科。你知道联发科，我从771带我家族朋友进场，到今天我们还是续报。好，那因为联发科涨到1000块了，再来主力会想要找比较便宜的这个高价 IP， 中高价 IP 会找什么？晶粒科。再来呢，因为 MCU 涨价哈，它还有是低位接嘛哈。好，你看哦，当时在160几，哇，够便宜的。我们这个股价回不去了。当时在16多，我介绍的时候跟大家说，哦，这都熟的呢，对不对？因为它是 MCU 涨价、啊，对不对？再来呢，我发现哎，外资已经开始买了，对。好，你看161来，而且我也跟大家说，库存已经回温了，好，所以说这个 MCU 我持续的看好，对，到175我还是跟大家说我看好它，好，再来到184.5的时候，我跟大家说来，我的 AI 无敌系统跟我说赶快买，好，因为呢这个盘中巨量就是大咖已经在做买进了，好，再来190的时候，我跟大家说赶快买，因为它已经一路不回头了，有没有？好，再来，你看当时我跟大家说好。辉达跟超微，对，被美国限制进输入中国，对这个晶粒科来说，它是有机会，它是受惠的哦，因为它的客户都是中国大陆的客户嘛。好，再来你看，来203的时候怎么说？我说高价 IP， 对，都涨高了，所以呢，像这种中价、低价的就会有一个做梦行情，因为这个晶粒科它也有做客制化 IC 的，对不对？好，你看哦，好。涨到252的时候，从132涨到252，我还是持续的看好的，对不对？我说它比价联发科，有没有？好，再来你看，解禁哦，我还跟大家说来，它解禁过后，它会持续的上涨，有没有？我132到265，我还是说持续的上涨。你看我293这边没被洗掉，有没有？好。到269的时候，我说要涨了，对，好，你看哦，到280的时候，我跟大家说，我还是持续的看好它，一路都没被洗掉。好，你看，随着晶粒科公布12月营收年增9%多，我说哇，真的不得了，营收开始成长了，对不对？好，你看，来295已经波段获利126%，还是不出，因为我持续的看好它，对不对？好，你看。昨天对不对？311了，对不对？已经波段140%，还是不出，因为持续的看好，对不对？好，你看哦，就是这样。其实有时候就是这样。为什么我可以从132一路报到现在？因为呢，我一路上追踪筹码，我知道虽然创高，哎，外资才在买。你看外资昨天还在买，主力还持续的买。所以呢，如果说这一波你了解，你够了解，我们在132买，你够了解主力外资吃货的动向，你就可以从132一路爆到现在347创高。所以有时候是这样。其实有时候我跟大家讲哦，就是说我们有时候真的是要耐得住性子，对，因为有时候你看哦，我们买在低点，哎，你说要100多%不容易，不是第一天就涨100多%，你要从132一路，对不对？创高不卖，不被洗掉，回撤，你知道说，哎，这个是主力在吃货，他在干嘛？他在让那个没信心的人下车，有没有？主力都是这样。如果说你这一段没被洗掉的中间，你够了解筹码，够了解它产业前景，你才可以从132爆到现在347。所以啊，我还是持续的看好它。我们家族成员都很开心，对，因为什么？老师随时都帮他掌握大户的动态。好，那有时候真的是这样。就是说齁，耐得住，有时候就是说你要耐得住性子，你要就是忍住不卖，因为有时候是这样，我们这样创高298跌下来260会生气啊，哎呦，那那就可惜了，对不对？但是呢，你又回头来看347，哇，之前没卖是对的，所以有时候真的是要相信筹码。好，好，那我们再来看一下新复星。昨天老师跟大家说，我说新复星这档哦，哇，这是神奇标兵，有没有？今天涨6%了呢。好，你看来，我们在12月4号就带家族朋友做这个新复星，对，好，那你看哦。这个是昨天，好，我也跟大家讲，我说新复星创高，对，昨天涨7%多，但我还是持续的看好它，哈，因为我称作它是神奇标兵。好，那你看，
为什么我看好它？因为它转亏为盈。我昨天也说它转亏为盈哦。再来就是消费性电子，对，降到健康的水位。所以呢，今年的核心持股就是要有这种新复星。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你有没有印象？昨天我说新复星做什么的？它是做高维波通讯基板。这个在干嘛？这个是用在卫星通讯设备，有没有？还有我说新复星很厉害是什么？它的这个产品高维波通讯基板没有替代品，哎，所以它这个产品真的是很厉害。好，再来你知道吗？它这个高频宽的产品取得什么？来台阳、兆赫、启基，就是这一些通讯大厂的认证。好，所以它具有竞争的优势。再来你们知道吗？我说这个卫星手机很热啦，齁，除了苹果有卫星手机之外，华为、三星所有飞艇都要卫星手机，对它来说这个是大力多。而且你看它前三季赚 0.64， 较去年的 0.28 成长。而且你知道吗？它前年是亏 0.59， 诶，转亏为盈，诶，转亏为盈代表什么？它后面就是可以做梦，很有搞头，你知道吗？好，那你来看一下，你知道昨天呢，我就发现，哇，已经来到35块多了，主力又买，有没有？主力又买，哎，所以这一波你看，我们看这边好，所以你看我们一路就从30块，有没有创高？它今天又做一个 N 字突破，已经突破前高 ，K D 交叉向上又出量，所以齁，像这种个股，就是说你一定要第一，你要在低档布局。对，你才能够吃到完整的一段，再来呢不被洗掉。因为你要知道说，哇，原来昨天在创高的时候出现上影线，散户害怕卖掉，但是主力吃货。如果你昨天没出货，你今天才能完整的什么获利创破段新高嘛？对，好，那当然是老师还是持续的看好它，因为我说过转亏为盈股后面呢戏还，就是说做梦的空间很大，而且它才刚日线才刚创破段新高嘛，哈。我之前跟大家说，我说哈，你从日线来看，对不对？你会觉得它很高，对不对？好，那如果说你看筹码来看，我昨天有讲，你看随着它回撤的时候，股票的时候这样，主力会甩轿让你下车哦。你看它回撤的时候，散户都卖掉了，筹码回到大户手上，所以啊才会怎么样？创高的时候。有没有？你卖掉了，在大户手上，今天创高，你追回来，这叫被嘎空手。那跟我操作都没有被嘎空手，所以我们一路就持续的看好它。啊，你会说，哎，老师，你什么时候要出啊？我就是等盘中 AI 无敌系统跟我说，哎，大咖在下车，我在走，不然我是持续的看好它。好，那这个。我们先休息一下，因为这个我们在30块介入，这边已经创高了哈。我们续报，但我不建议你就是帮我们抬轿了哈。我有准备一档，我刚讲12月的营收黑马，它是什么？创高回撤跳空，今天才刚起涨，而且哦筹码已经开始被吃喽。好，那是哪一档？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老师再跟大家做分享。想了解最新台股走势，股市名师现阶段手中的标股，您想知道的一切都在股动乾坤。电大投顾美女老师，爱股40%，利基40%，金利科100%，创意40%，联发科35%，即将推出女王标股，尽情把握，跟上脚步。传真件02-2781-0909，2781-0909。大头股美女老师，爱普40%，利基40%，金利科100%，创意40%，联发科35%，即将推出女王标股，尽情把握，跟上脚步。传真件02-2781-0909，2781-0909。电大头
土美女老师，爱普40%，利基40%，金利科118%，创意40%，联发科35%，即将推出女王标股，敬请把握，跟上脚步，传真见02-2781-0909，2781-0909。迟到了。看见行人行进路口，准备穿越道路时，汽机车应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哦。哦，很慢的。行人已进入行穿线范围内，汽机车均应立即暂停，让行人先行通过哦。另外，在没有行穿线的路口，不管同向转弯或直行交叉，遇行人过马路，汽机车一样要停让哦。汽机车行经依法可供行人穿越之交叉路口，未暂停让行人先过，最高可处6000元以下罚款。停让一小步，交安一大步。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好，欢迎回来。我总觉得我 Light 粉丝团的家族朋友真的是好幸福哦。今天幸福点在哪里呢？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一大早我就跟家族朋友说，我们看一下。我说哈，今天的强势股都会落在哪里呢？12月的营收黑马哦。好，你看银邦有没有？银邦也是强势涨停嘛。再来，我们看一下，来旺系有没有？6223。你看当时讲的时候只是开高，来看一下收盘，哇，哎，6223旺系来涨停板哎，所以是不是我们 Light 粉丝团的家族朋友真的是非常的幸福？好，再我们来看一下，你看1月8号有没有？我跟家族朋友说，来要把握元月行情，对，有哪几档？来，我们就讲新复星好了。你看哦，新复星昨天对不对？我们来看一下日线图，今天是不是收最高？涨多少？涨这个涨6%嘛，好，你看一下昨天有没有到今天又创高，所以我们家族朋友真的是太幸福了。好，那如果说你是第一天看老师节目，你说哎，老师我也要这个加入你的 Light 粉丝团的家族朋友，来电视机的右下角有一个 QR code， 你只要这个扫一下，跟我说 Hello， 每天早上10点，你就可以收到老师最及时对强势股的分析跟看法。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呢？好，我们来讲一下爱普，爱普也是一样哦。你看我今天一开头就说没有低档的布局，哪来高档获利的欢呼？你看我们在336布局，对不对？第一次来创高没被洗掉，创高没被洗掉，你看现在都快500了。所以呢，来我们看一下这个爱普哈，这一个波段来，你看我算过了，我们从336，这是我们核心持股，对，这一波第二次的布局，我续报中，我们获利47%。好，那第一次布局呢，4天赚25%，所以爱普这一档，我2次就带我的家族朋友大赚72%。所以哦，就这样，有时候就说我们知道主力在进场，我第一时间带大家进场。好，那这中间我们要耐得住耐性，就是说哎，震荡要忍耐得住，不然72%怎么来呢？好，那大家最期待的就是哎，老师你不是说12月黑马吗？就是这一档。好，这档个股我帮大家找出来，来它12月营收哇年增208%，真的是够多了。好，再来哦，你看哦，他前三季已经赚了多少？2.75。他前三季赚的钱已经相当于这个前年一年，所以他真的是获利很满满。好，你看哦，今天涨8%多嘛。我跟我们家族朋友说，来，今天才第一天跳空吼，所以我们续报。好，再来你看，这就是他今天哇，整个今天最高有来到9%，对。好，你看哦，
它就是什么创高回撤，今天是头肩底跳空向上，后面的空间还很大。好，如果用月线来看，你看哦，它月线第一个，它均线呈现黄金交叉，对，再来它千张大户持股人数增加，你看随着它创高，它大户持股人数增加，好，这就是我说的来，它第三季赚2.75亿，已经超越它去年一整年的钱了。好，重点是说，哎，老师获利上看多少？对，我们用月线来看，你看哦，它月线右边很空旷，来已经什么？头肩底打底完成了，所以这个获利上看这个50%以上。最后我要跟大家说，来把握这一次拉回的好买点。好，如果说你想要跟我们家族朋友一样，都有这个倍数翻的股票，来今天打电话进来，老师会费年后开始算，打电话喽，拜拜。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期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旗子走，哎，时间差不多了，准备上车。到哪里啦？快到台北了。啊，我们要去高雄哎！我们从高雄出发的。我们是从台北出发的啦。啊！你是谁？他开错车了。你累了吗？宝利达蛮牛，精力充沛。宝利达蛮牛。定大图美女老师，爱普40%，利基40%，金利科100%，创意40%，联发科35%，即将推出女王标股，尽情把握，跟上脚步，操作键02-2781-0909，2781-0909。定大图美女老师，爱普40%，利基40%，金利科100%，创意40%，联发科35%，即将推出女王标股，敬请把握，跟上脚步，操作键02-2781-0909，2781-0909。定大图美女老师，爱普40%，利基40%，金利科100%，创意40%，联发科35%，即将推出女王标股，敬请把握，跟上脚步，操作键02-2781-0909，2781-0909。